因应全球暖化与气候变迁，台中市政府希望从校园、社区以及企业各单位通力合作，推动节能减碳，积极打造更好的生活环境。诚实森林是由台中市政府于105年度开始推行的计划，以低碳、环保且自给自足的都市永续粮食系统为愿景，鼓励民众利用闲置的空间去建置都市农耕系统。共好生活合作社的冯雅蕾老师不遗余力地推动诚实森林计划，并将这个概念运用在多所校园，在校内打造饮食花园与堆肥场，借由环境的绿化、美化，打造生物多样性的栖地，将减碳的环境工作与学校的食农教育结合在一起，在孩子们心中种下环境保育的种子。我们会想要在台中国小推动诚实森林计划，是因为我觉得环境问题不能留给下一代去处理。未来我们希望这里成为一个示范场域，可以让更多的人学习永续生活的技能，然后一起积极的行动，让地球变成一座美丽的花园。位于台中市潭子区中心的甘蔗里，是一个结合生态教学以及低碳永续家园概念的优质社区。在生态教育上，社区内规划了环保教学园区，可供游客及里民进行生态导览。在永续家园上，社区导入的鱼菜共生、社区农园、水铺满等，都是有助于恢复生物多样性的作为。所以在社区中时常能看到许多悠游自在的鱼类以及鸟类。除了让社区民众、小朋友以及前来观光的游客们拥有一个放松的休闲空间之外，也达到了实际减碳和降低温室气体的效果。甘蔗里也因此成为银级认证的低碳社区。当初推动低碳永续家园，是因为我们的环境被污染得很严重，所以说对这种低碳城市是必须很积极的去推动。未来我们是想说，把这里建设更完整，大家可以来此地学习一些低碳的概念，然后把这个低碳的概念发扬光大，让大家都可以照这个方式生活。位于台中市北区的梅川里，是都市丛林中最美的减碳风景。梅川里透过许多的硬体设施来推动节能减碳的工作，包含在社区内设立太阳能板、环保金炉以及能以脚踩发电的运动脚踏车。此外，社区中还以梅花树进行区域的绿化与美化，不但让当地成为颇负盛名的观光景点，更达到丰富生物多样性的效果，让梅川里成为同级认证的低碳社区。梅川里是一个高度发展的社区，要发展节能减碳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经过这么多年的努力，当然也希望台中市各里呢一起共同的学习、共同的成长，推动低碳家园，那让台中市能更美好。松柏园老人养护中心为企业推动节能减碳的典范。除太阳能板外，园区顶楼还设有空中花园绿屋顶，年长者可借由从事简单的农事工作，增加生活中的乐趣。采收之蔬果经厨房料理后，也可提供年长者食用。园内共有3座鱼菜共生池以及景观荷花池。建筑设计上，因园区位于海风地带的大甲区，为防止作物枯萎，采用破风网及透光膜等设计。透过这些巧思，让松柏园老人养护中心成为一座结合节能减碳、环境调试以及绿照护的企业示范场域。那也希望我们这样的一个投入，能带动台中市的所有的企业或者是民间团体一起投入这样的一个活动，让这个地球更好。